或者是你已经做完了，把那个 non-converge 有，我会记录一个 soft link 到底有一些档案是有错误的，看一下。soft link 嗯。老师是讲这个，其他同一起帮忙讲一下吧。soft 因为以前 link，大家算很多个 case 嘛，不知道对还是不对，就弄进去撞撞开 soft link。你用过了吗？老师新的我没有，还没有用过，就是上一个版本是，我是用上一个版本去 training，什么意思？就是，老师更新的那个我还没有用过，是就是昨天老师有讲的那个，哦，你说要用吗？没有用过。没有，我已经，对一下，对视图那个点击。所以这个你没有用过。因为上一次 training 是老师还没有更新前，我就已经用老师之前那个版本去。你看我在群主 po 的都没有当一回事。现在用一下吧，这个就是请你们用，然后 meeting 的时候讲一下。那这个还在，他那个这个还在算，就是他，哎呦，哦，刚算完而已。那我现在用。最是比较少改善那个依旧。这样也会。对啊，所以请你们要让一下，你们都没讲话，没在听。他花了几个礼拜写的，请你们让，在吗？这录音呢？好，哦。没有费用，人家没有收。是有，那应该有。对，你看刚刚那个你执行的都错误的地方。
有。所以你这个 link 是你原本放 data 的地方。对。那个，对啊，就是 data link。从 link 中下到另外一个资料夹。嗯。你这些三个 initial 里面有一些资料是重复的，重复，因为已经第一个创了，第二个就没办法创。嗯，那是哪些重复啊？重复，可以。你看 initial 里面放了三个进去是，这三个是怎样？都独立的？我看一下。你放了三个是准备要放到 initial 里面的，这三个是不同地方 run 是不是？不同地方。哦。我现在写这个是要把它融在一起，就不用抠来抠去。那有可能是其中一个有，就是有同步，是。这个。
好像应该是没有重复，只有这边有刚才那个。比如说你现在在 training 吗？对啊，已经。那些 training 的有哪些 data 包进去了？就是。这些是有就是，对，那你刚刚示范的是要包哪些 DMP 的 data？ 就是，我这是讲的是路径是 DFT 的 data。对。对对对。对，没有啊，就是没有重复、啊，因为这全部都是 Material Project 上面的，然后这是自创的，然后这个是碳管啊，他刚才爆出来错是就 Griffin 的结构就没有，好像。就是刚才那个出错的那个，对。好吧。对啊，他这个是一样，这两个都是一样。这是那个，这个吗？我不知道。哎，他这里，什么东西？其他正常，所以这几个怪怪，为什么？啊，就是一点正常，这个没有。但是从之前前面有就是有，应该都这个都是。那我再把它删掉。先删一下。上面先把，他这里只有两张，
先把手。这个吗？哎，是，是，你听。或者看一下先把先不要。那这个问题。给按这些东西是挂掉的。现在在 run 圈里有摆这些东西吗？有，有摆。这全部都有放进去。看一下为什么会挂掉。好啊，好，好的，好的，好的。嗯，哎、欸、呀，因为这个挂掉了都没有检查一下。哦，这个漏掉，然后之前算很蛮久之前算完，没有。我再把它跳出来。等一下，你这些拿进去圈里吗？有。但是我圈里不是有一个房贷吗？我也找过。那是 VCND 吗？对。但是 VCND 真正让你没有完成，它应该会带吧？是什么？
继续啊。不会带。你现在在圈里？对对对。对。是，我应该是 DMP 除 MPY 啊，除一下那个工程师，应该会有防拆吧？就是你这个档案不行，他就会带。DB script 哦，没有哈，应该没有叫到他就会挂掉。那不然你这你刚确定好那个对模型的，你就怎么对？都是啊，就是都 VCN 里，是什么意思？你是怎么？是对把旧的就挂了，你选对对对啊，他英文你怎么可能可以执行这个权利？也是用 sublink 做出的。对对对对对。以前的 sublink 没有办法这个有没有错误啊？哦，应该说 VCND 的material project 上面 那些300多笔的是都有 data， 就是里面原本有些有 data out 档跟 in 档，然后后来的那些自动结构是没有 data 的。老师，我看一下 initial 有没有。有，应该有。这些，看一下。这一挂掉了没有 job done， 应该会防呆吧？应该转不出来吧？英文怎么跟？可能会 run 得起来 training。对，给大家看一下。一样在。training 一次，不是，哦 ，C 哦，哦好，对啊，你有遇过嘛，对不对？好，有各种情况。哦，嗯。你刚刚那样，很多细节，对。哦。哦，这样就。
不过其实这应该会挂好，对吧？对，那这样英文怎么会可以圈的？嗯，看一下你确定的那个，你现在确定那个资料夹，这个对，按上一页，看一下 NPU 或者是吧？你是到一看就。没有啊，这是现在，对啊，这是新的，对，旧的应该是被洗掉。会不会是旧的？FBI 转到一半，然后两个 UC， 然后又还没扫到，还没有全部都。这种情况可以怎么办？有问题？怎么办？打开，等大家看一下吧。你刚刚那个电脑部位。这个不好，那我先报 paper。可以砍掉啊，我刚才已经跑完，剩最后一个就是他刚才已经原本剩第三个，剩这个，然后他刚才又跑完，就是好对啊，刚刚有问题的那个那笔 data NDY 已经 check 一下他的 row 大概是多少。就是你还没有那个档案，哦，没有档，好，还没有算完哦，没有档，是一开始，这，啊，嗯，这边你刚刚不是有几个挂掉的 case 吗？跟 BY 会转出的是多少 ？BY， 早中挂掉六。报错这个吧，对对对。会转到。嗯，是这个。这个吗？对，这是有问题。41，所以你 run 到 40，VC 也 run 到11就挂了。对，嗯。Thank you.
奇怪。很晚。所以 BCND 我没有加房贷哦。做完的事，他就我觉得他就可以。要真做到一些，因为你如果出一件利润到一半挂掉，说好像以前是说 data 这样可以用，但是我想，比如说你41步挂掉，不晓得什么时候挂，也许力量都还没出来，要硬抓了，知道我意思吗？能量出来，但是力量没有算，没有 output 到 S out， 然后脚本就挂了。到时候你在转档的时候没有注意，结果有能量没有力量，到时候转出来 data 又很怪，所以现在才就是说，你就算 BCND 挂了，不要用，你要重 log。好，对，因为我看大家出来 training 的结果，有些很奇怪，我没有办法一个一个 check， 所以我就写了这个东西帮大家检查一下。哦，等。所以，如果你现在要，为什么要请你们撞？那就马上看一下。嗯。你都不撞。没有，我就想说，昨天那个，我怕突然中断，或就是，因为昨天那个还在 run， 有个 run 两天的，是有第三天。好，我在看了你的 data 有问题吗？对对对。那所以那些挂掉的 BCND 是要怎样？要重 run 吗？我重 run 哦，它好像没有很。你会 check 吗？因为我写的。嗯。可以。可以找出来。可以。就大概这些 material project 上面的，再 run 把它 run 全部重 run， 用老师的那个。我有个脚本。对。让大家看一下。对对对。他就是个头发，砍做这砍做是要把它掉了，没有用，因为你有些没有这个出来，你要 solve the link 就先把所有错误去除掉，后面砍才有可能跟你出来对。所以现在150个 case， 一个没有植入的话，还要怎么去修改他们，让他们撞。哎、欸，好像有，不知道，等我找一下。对。对的，哦，对，对，对的，对，哎，哦，对啊，应该是把它改那个 slang， 哎，我有复制，等一下。对啊，
对，因为他那个 dead 不是都是，欸、对啊 ，kill， 对啊。这个 run 到后面应该可能就是 run 的那个 node 很好挂，因为已经 run 很多步上，有时候卡。好、哦，好。弄，哦，弄。就让第一步的，就第一步组，再让到中间的，就是在 run 之后那个弄的画面。原本是一吧，好，我找一下，对啊，哎，直接找那个，啊、哦，你说有没有改？我还没想，这个还要再执行这个，就是。不要出去啊！哎、欸，对，因为我现在知道跟你还是可靠的嘛。嗯，所以你现在要怎么做？哎、欸，四个，对对，刚刚不是有一个 Note 五点 EX？ 对对，刚好有下面或者是。当出来才能，嗯，不是这个是 CPU 里挂掉的档案，嗯，这个是 CPU 挂掉的档案，看的，嗯，知道哪些话就这样搞，操作再叫重做，能省掉。OK OK。对，这下军网还有几个步骤要完成。第一个，你刚刚不是有一些档案过来，让虫一直轮下去，那个不晓得是怎么产生的。哦，那好像一开始是，好像是我转，应该是转 data 档，我要抓到最后一笔，用自己的脚本去抓的。我不知道是自己的程式写的有问题，还是因为反正自己写的。然后好，对，然后后来。Jack 的有问题的，你要把它删，要把它删掉、哦。好 ，OK， 好，来，你重复一次，要怎么样让你可以 training？ 你要做哪些事？做你刚刚秀的那些 case？ 是出问题的那些 case。秀哦，啊，不管，就是一样是哎。欸就是这边，所以要做这个事情，你要先确定所有 data 都对的。刚刚第一个用的是什么 ？NPY、欸、就是 ，sorry 啊、嗯，就是这边是 label 的，然后这下面是，对，我这边应该是这边有错，就是摆错。
是摆到 label， 对，一开始有三个，是我把那个有问题的那个先拿掉，就是自创结构的路径，那我再看，把就是看要挑掉还是，最后就会是 no。对，然后对，然后这边受令执行完之后就有 initial 的档案，对，然后再讨论一下 ，OK， 好，那整个流程走通了，就先圈你一下，剩下资料你再去吧 ，OK， 好。那我先报一下这礼拜的 paper， 这礼拜 paper 是这里这个，等一下你把有问题的去除完转完之后就开始 training 哦。好 ，training 完之后你再 run 一下你的碳细管到底稳不稳定。好，然后这礼拜 paper 是在讲说一个铜的团簇就是它。用锰去做去修饰它的那个本身对于除氢的那、这个英文的标点符号要碰一个，知道吗？英文对啊，那小地方，我估计现在讲，那、以后你们出去 presentation 在公司里面，你的主管就会认为你不仔细，知道吗？哦，好，好，笑死，哦，然后就是。用 DFT 的研究方法这样，然后他研究有就是，这是他摘要是讲说他研究后指出就是在氢的吸附值，就是本身材料修饰后的材料对于氢的吸附是可以稳定，就是可以稳定的吸附，然后它的吸附的能量大约落在。就是 0.13 到 0.2， 这是符合就是理想的范围内。然后他们也做了 MD 的模拟去看，在室温下做 MD 的模拟去看它的氢的吸附跟解析的状况。那接下来是他的研究方法，研究方法是讲说，对，对，差不多。然后比较。第六页就是这第五页他是有讲说他的就是有去比较然后跟实验对嗯他同一个做这么相近不同对应该是不同对然后这是他就是每篇就基本上都会放那个就是他的结构图就是氢的然后他经过那个优化之后的结构图，然后这边他他 Buzzword 他是用 Buzzword 的方法，对，然后这 Table 2他这篇总共放了六个 Table， 然后去讲他的一些就是参数的调整，然后他这三个参数是讲说他是探讨就是本身修饰后的结构稳不稳定，然后去依据他这个去。看，然后根据他的结论是说 ，Eg 跟 Eb 这两个数值越大的话，它的结构会越稳定。然后这是硬度，就是他讲到硬度的一个，也是一个指标的。OK， 好，差不多这样可以了，后面不用看。